第四期工程很清楚，它是一个高度自动化、智慧化的一个港口，所以它的吞吐量相当高啊。如果按照这个速度，它到最终可以达一年可以达到600万个货柜，这效率实在是太高了。所以刚才他有在介绍说，它这是一个第一，他强调智能，然后绿色，因为很多都那再来是安全哦。那他那所以我自己看了一下，的确是相当的高科技。